中国自古以来，建国平天下，平日太平、平安，都是依靠古圣先贤的教诲。这种教诲现在还管用，只要把它发扬光大，汉文化自古以来形成一个趋势，这个趋势目标人人学圣人。圣人有个标准，用孔子这个标准，就人人要学像圣人那样的标准。好人，好人当中的好人，能够带头，能够做榜样，把地球带回古圣先贤那个时代的幸福、安定、和谐。用什么方法？用教育。所以汉学的教育比什么都重要。你看古人所讲的建国君民教学为先，建立政权教化全国的人民上下人，都是靠教育。只要把教育办好，问题就解决。所以自古以来中国人最会办教育，在全世界这么多年来，我们所看的、所探索的，确确实实中国的汉学有价值。中国的汉学，汉学的根是文言文，典籍四书五经十三经，儒家的、道家的、老庄佛法的、大乘小乘，都是用汉文流通的，而且对先民的目的，虽然没有学校这个名称，中国人重视办学，典籍上我们都能看到重视智慧学问，是一个人人生所需求。有智慧，有能力，有大心，拯救世界，给世界带来安定和谐，这是读书人是他的任务。我们汉学要把它捧出来，发扬光大，让全世界人都要学的汉学。汉学的根就是做人的根，古圣先贤留下来的典籍很多，留下来的榜样很多，都是我们应该深深去思想去学习，踏着他们的脚步，达到我们现代的目标。庄严
哦。